这个活怎么说呢？看似简单，实则暗藏玄机。这个下摆臂不单球头损坏了，而且胶套也裂开了，开起来咕咚咕咚响，就是它的原因了。这单也是小儿科项目，就一对下摆臂，其他的螺丝都容易，只有这一颗多花了10来分钟。你看，就是变速箱顶住了这颗螺丝，拿不出来。好话说得俗，困难总比办法多。经研究，波箱不用动，现在只需要松掉这颗螺丝，就能多一点空间出来了。你看，这不是轻松拿出来了吗？有时候离成功就是差那么一点点，只要你能停下来想想办法，这事不就行了吗？一出厂就是一对新的配件，这完成符合汽修工的维修风格。这话怎么说？没有修不好的车，只有你配件没换对。你看，只要汽修工检查发现有零件损坏的，那基本逃不掉要换的命运，除非车主不肯。就以这一对下摆臂为例，你看这球头松动到差不多要掉出来的感觉，其中有一个就连大胶套都掉了出来。这车上路是非常危险的，极端情况有可能会跑着跑着轮子就掉了和方向失灵。通过我的种种分析，基本上安装总比拆卸要快。就拿这对下摆臂来看，拆卸去了30分钟，安装只需要29分60秒，活没干多少，饭却干上了。今日菜单：豆骨蒸排骨，2个青菜，1份生菜，1份菜心，标配大骨头粉葛汤。这个汤色看起来都知道是原汁原味了。要是遇上同时来了2辆车要换机油的客人，你会怎么办？我会特事特办，赶紧第一时间把他俩的油通通先放掉。你看就这样，一个个都别想跑。当然价格方面总有一款套餐适合你。每一次拆机油滤芯的时候，都在想实验一种不脏手的方法，一直以来都只限于想象，总是没有实施实际的行动。我想好了，明天一定要找个奶茶杯试一次才行。这种空调滤芯号称抗病低、抗细绝、纳米抗绝，反正就各种抗，在我眼里那就素 M 一样。你看这是什么？这下打脸了吧？表面全是细菌，都发霉了。还是实实在在的换一个带碳的无纺布空调滤芯还好，都是一损见脏就换。这是什么情况？把空气滤芯拿出来的时候，发现下面藏了一堆这种好像棉花一样的东西。虽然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但看起来挺干净的。将滤芯吹干净后装了回去。就这样先完成一单，接着第2单也顺利完成了任务。你看这工作安排的怎么样？还可以吧？我的目标就是每天赚200啊，很明显，今天已经超额完成任务了，200。明天要试一下换机油不脏手的方法。好，明天见，拜拜。